今年年初，一架日本航空的客机在羽田机场降落时，意外擦撞到了海上保安厅的飞机，导致爆炸起火。在这惊险的事件当中，机上379人全部安全撤离，被媒体比喻为完美疏散。究竟这是怎么做到的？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聊聊航空史上神奇的飞安事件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志奇。大家会害怕坐飞机吗？起飞还有降落的时候，都会觉得担心跟紧张吗？不少人对于搭飞机这件事情会感到焦虑哦。根据波音公司的调查，有17% 的美国人表示自己害怕坐飞机，有些严重的人甚至可能会出现飞行恐惧症，一上飞机就紧张的不行，会狂冒冷汗，联想到以前看到的航空事故新闻，或开始幻想空难发生在自己身上。确实哦，相对于其他的交通工具，飞机因为是在高空当中，所以一旦出问题，就会让人感到紧张甚至绝望。那今天我们想要跟大家分享过去发生过的各种经典的飞安生还事件，有的是飞到一半飞机的零件脱落，有的是机长呢飞出机舱，但这些事件后来几乎都没有造成重大的意外，他们到底是怎么做到的？不过在开始今天讨论之前，先让我们先进入到工商服务时间。你家里的长辈和小孩会常常点到一些怪怪的网站或广告吗？那很推荐你来看看凯擘大宽屏网络守护家。它的趋势上网防护除了可以防范各种网络攻击和个资外泄，还能够帮你过滤暴力、色情或诈骗钓鱼网站，甚至连 YouTube 影片都可以筛选。另外，它还有上网时间管理的功能，不但能够防止小孩沉迷网络，用来阻止自己一直滑手机也很好用。更赞的是，它可以按照每个家人的需求客制化设定分级，不用都被绑在一起。现在申办网络守护家可享有体验价39元起，申办指定光纤上网方案的话，还能够享有免费体验哦。马上点击资讯栏的链接查看更多资讯吧。或许有些人呢还记得日本航空的飞机被火焰包围的画面。当时2架飞机相撞之后，日航客机的机身中段就开始起火，火势不仅迅速的蔓延，而且剧烈的撞击也让飞机的8个逃生门只剩下3个可以用，让逃生变得非常困难。最惨的是呢，事故发生当下，机组人员甚至联络不到驾驶舱，没有办法及时的得到机长指示。这种种不利条件的叠加之下，为何还能够达成完美疏散呢？主要可能归功于3大原因。首先，机组人员受过专业训练，在火灾发生当下正确的判断开门时机，并明确的指挥乘客疏散。而乘客方面呢，也展现了很好的素质，努力的服从指示，冷静的疏散，没有人浪费时间去拿个人行李。这不仅提高了逃生的效率，也减少了推挤碰撞的机会。另外，飞机本身也藏着成功的秘密。这次出事的516号班机机型呢，是空中巴士 A350， 它的机舱座位还有地板都选用耐火材料，引擎、油箱的这个弹泵补系统呢，也都有相关的防火设计，让它能够拖延住部分的火势。而也正是因为各个因素的配合，才造就了这次呢堪称教科书等级的成功疏散。而就在日航事故发生的几天之后，阿拉斯加航空也经历了一场近乎奇迹的迫降。这次事件的主角是编号1282的波音737 MAX 9班机，起飞几分钟之后呢，机上内嵌式舱门忽然松脱，然后就整片飞走了。你没有听错，是整扇门飞走了。而在舱门脱落之后呢，机上立刻面临失压冲击，许多乘客的物品也跟着被卷出飞机。而幸运的是，舱门旁边没有乘客，所以没有任何人伤亡。而在飞机突然少了一扇门之后呢，机长立刻宣布进入紧急状态，并及时跟地面的空管人员取得联系，安排出降落跑道，最终全员平安的落地。这次事件呢平安落幕，看似幸运但其实并不是偶然。原来这架出事的飞机呢虽然很新，仅仅上路了2个多月，但过去呢就曾经有过增压警示灯亮起的状况，所以阿拉斯加航空决定这架飞机只能够飞短程。虽然我们不是很确定为什么不是直接停飞啦，但以结果论来看呢，也幸好它没有飞长程哦，不然途中出事呢可能根本来不及紧急返航。不过如果仔细翻开航空史呢，大家可能会发现飞机还真的挺容易掉东西的。这是1988年发生在美国阿罗哈航空243号班机的事件。当时飞机的机身上面出现了裂痕，检修时却没有人发现，导致飞机升空之后，裂痕承受了过大的压力，直接在高空当中爆炸破裂。这次的爆炸呢，让飞机前半部的天花板被掀起来飞走，整架飞机呢也跟着剧烈震荡。还好，虽然飞机顶部破裂，但机体呢底部还是相对牢固，也是靠着这个连接，飞机才有办法继续飞行，没有马上断成2截。
而接下来呢，这台飞机就维持着这种敞篷的状态紧急降落。但这起事件并不是所有人都平安生还，在意外发生当下，有位座舱长呢正在执勤，处于移动的状态，而他呢也因为没有任何支撑物，所以飞机破裂之后就不幸的被卷出飞机外，从此下落不明。但不幸中的大幸是，虽然历经了飞机爆炸、天花板消失的2个严重意外，但整架飞机的其他乘客跟工作人员都靠着一个神奇小物来让他们平安落地。那其他乘客为什么会安全呢？你应该猜出来了，他们当时都坐在自己的座位上。那个神奇的保密小物呢，其实就是安全带，让他们可以好好的固定在座位上面，不会被气流给卷走。这起飞安事故彻底改变了航空业，不仅让美国通过了飞航安全研究法案，也让大家更重视老旧飞机的检测、修复，还有飞机制造的细节，也让人们更加重视安全带的重要性。好的，那话说回来啊，除了掉舱门、掉天花板之外，飞机可能还会掉什么呢？答案是机长。1990年，英国航空5390号班机起飞后，大概13分钟，驾驶室的挡风玻璃忽然松脱，整片脱落，而它带起的气流把机长本人呢也跟着卷出飞机。还有一位名叫做欧格登的机组人员反应超快直接冲上去抓住机长。然后呢，这位可怜的机长就维持着上半身在飞机外，下半身呢被3位机组人员抓住了悲惨姿势，半挂在飞机前，身体呢还时不时会撞上飞机。还好，虽然机长本人挂在飞机外面但副机长呢及时控制飞机，不仅将飞机降到了安全高度，最后也成功的降落。你可能会想问说，那机长本人呢？机长本人虽然冻伤淤青、休克、骨折，但最终呢还是幸运的存活下来，前往了几个月之后又回去开飞机了，真是可喜可贺。不过要说到这次成功降落的重要工程，除了副机长之外呢，还得多亏3位死不放手的机组人员。还有他们没有放弃不然要是提早松手呢，机长可能会被卷进这个引擎，或造成其他的机体损伤。在那样子的情况之下，想要平安降落可就没有那么容易了。好的，那刚刚我们讲了很多零件掉落的飞机意外，那如果飞机是飞到一半撞上东西该怎么办呢？这个问题我们就交给传奇的萨利机长来分享他的经验。2009年呢，萨利机长驾驶的航班是全美航空的1549号班机。飞机本来稳稳的向上爬升，却不知道从哪里飞来一大群的加拿大黑雁，两边相撞之后呢，其中几只鸟被卷进了引擎里面。其实大部分的飞机引擎上面都有防鸟状的设计，但加拿大黑雁的体型实在太大所以巨大的撞击力道直接导致2颗引擎同时熄火，飞机完全失去动力。虽然这个时候飞机才起飞不久，但机长很快就发现要掉头回原本机场非常的困难，所以返航的选项只能作废，只好想办法找其他邻近的机场降落。可是想要飞到其他的机场呢，还是需要不少动力。万一过程当中执行不顺利，就有可能会在降落时坠毁，造成巨大的损伤。萨利机长呢，凭借自己的经验跟专业判断，决定避开人群的密集处，只是将飞机停在哈德逊河上。机长呢开始慢慢的降低飞机的高度，在靠近水面时呢，让机尾先入水来减速，并且降低冲击的力道。然后飞机继续保持着尾部机腹碰水的姿势向前滑行了一段时间，才完全停了下来。接下来消防队呢迅速的展开救援，最后机上155人全数生还。这次成功迫降的背后呢，除了有机长副机长的合作无间，更有机组人员的团队合作。飞机本身呢也配备了救生衣跟额外的救生滑梯，其他的救难人员也反应及时，共同创造了哈德逊奇迹。这次事件之后呢，美国各地的机场都开始采用鸟类侦测雷达等等相关工具。纽约市政府呢，甚至扑杀了许多的野鸟来确保飞航安全。好的，那刚刚我们分享了这么多的飞安事件说到飞机可能会丢三落四，也可能会出现任何的意外。接着呢，我们就要来讨论很多人可能担心的，坐飞机到底安不安全？在解答这个问题之前呢，先让我们看看飞机为什么会发生事故。根据波音公司的统计资料，事故发生的前3大原因呢，分别是空中失控、可控的飞行撞地，还有冲出跟偏离跑道。空中失控的主因呢，可能是机械问题也可能是鸟类撞击。可控飞行撞地呢，多半是浓雾、大风或大雨等等的天气因素。而至于飞机偏离既定跑道，则是可能跟天气因素场地原因或是人为的估算错误有关。那就以前来说，坐飞机确实是一件风险很高的事情，但随着时代进展，现在我们已经可以透过很多的方式来减少改善事故发生的机会，像是在研究端搜集更多的数据，提供驾驶员更精确及时的天气资料跟预警系统；而在机场方面，改善这个沟通的流程改善地面指标，让驾驶员更容易辨识方位。而人员部分呢，也可以加强机组紧急处置的训练，或透过排班的疲劳管理机制等等方式，确保机组人员的身体状况以及事故当下的应变能力。
那这种种的改进都一步一步的让飞航越来越安全。过去10年来，事故率也逐渐的下降。根据2022国际航空运输协会的安全报告，目前大约每82万6千个航班才会遇到一起飞安事故。换算下来，如果有个人每天都搭一班飞机呢，那他也要连续搭2263年才会遇碰到事故。那如果以数据来看，我们可以说搭飞机其实是非常安全的交通方式，甚至比起在路上开车还要安全很多。我们这集的企划表示，他小时候有一段时间很着迷空中浩劫系列节目，看着调查人员层层拨开飞安事件的真相，总是觉得很刺激，但又有些害怕。但可能是因为当时年纪小，或是因为透过节目的节奏，所以除了刺激害怕之外，好像没有特别的想法。一直到最近开始整理相关的资料，才慢慢的感受到这些事故调查背后的重量。大部分的飞安事故其实都不像我们今天分享的这些有相对平安的结局。而在每个意外发生过后的事件调查，它的意义除了帮家属还原真相以外，也可以作为全人类的借鉴，让我们可以汲取教训，避免再度的发生悲剧。那就像一开始说的，假设意外真的不幸发生，乘客的行为也是决定大家能不能够平安生还的关键。所以为了让大家未来搭飞机可以更安心，我们也想要趁这个机会跟大家分享一些安全的小知识。一、搭飞机尽量穿舒适的衣服跟鞋子，方便在紧急的状况之下可以逃生。二、选择在紧急出口5排以内或者是靠走道的座位，能够更方便的移动跟逃生。三、起飞后的3分钟和落地前的8分钟是最需要注意的时候，最好尽量的保持清醒，才能够及时反应。最重要的是，一定要记得乖乖的看逃生教学示范，遵从机务人员指示。只要把握这些原则，就不用太害怕坐飞机喽。好的，那看完这些神奇事件，你对飞安的感觉是 A 更有信心了，坐飞机其实很安全。B 只要遵守规则，应该不用太担心。C 我还是觉得坐飞机风险超大。D 其他留言分享你的想法吧。最后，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欢迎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这些故事。此外呢，你可以点击这个地方看波音公司的兴衰过程，以及改变全球飞安制度的911事件。那么今天的智集7就到这边告一段落，就明晚再见喽。